越来越爱回忆了，是不是因为不敢期待未来呢？你说时间好像天天在倾塌着，只能弯腰低头，把梦越做越小了。是该牵手上山看看的，最初动心的双口是什么景色？不能不哭，你就让我把你抱着，少了大的惊喜，也要找点小快乐。就算有些事烦恼无助，至少我们有一起吃苦的幸福。每一次当爱走到绝路，往事一幕幕会将我们搂住。虽然有时候给予起伏，至少我们有一起吃苦的幸福。一个人吹风只有酸楚，两个人吹风不再孤单无助。两个人吹风不再孤单无助。